四毛，我回来啦。爸，当你看到这张纸条的时候，我已经走了。以前的你很爱我，总是会把好吃的分给我一起吃。来，给。你也经常会在我的饭里给我加鸡腿。那时的我很开心，但是最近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。你总是只给我吃蔬菜，还把我的零食收起来了。也许你已经不喜欢我了，不再需要我了，所以我选择离开。没有我的日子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哦。哎，四毛，爸，四毛，你误会我了。走，先跟爸回家去。四毛，最近只给你吃水了。爸，谢谢你。你看，今天再给你加个鸡腿。答应我，以后不要在你家吃走了，好吗？好。从黑夜到黎明。